好，我们刚才讲到温度，温度的部分，说刚刚温度是什么现象？温度就是，温度是一种什么样的一个反应？物质的振动表现。物质的振动，你看它的物质的振动吗？看不出。那是它什么振动？空气的振动。陈毅，我是睡着了。Hello， 起来，陈毅。要砸空气。陈毅啊。睡着谁了？你还好吗？好，你讲一讲。好热，分泌。分泌。不要分泌，不用分泌。分泌会。来。温度。温度是什么东西？温度就是振动。温度是振动，温度就是振动吗？温度就是振动吗？是能量。温度是能量，温度是能量吗？是振动。温度是振动吗？是能量。温度是振动。热是什么？热是。热。什么是热？分子振动。分子振，分子振动。分子振动。热是分子振动。我知道，原子的振动。分子为什么是物质振动？分子是物质振动，你现在在振动吗？有。我有啊。现在我看不太清楚。热是一种感觉。热是一种感觉。热是一种现象。热是一种现象。好，我们可以感觉到这东西很热，这东西很冷。啊，那是相对自己。比你体温高的就觉得它是热的，比你体温低的就觉得它是冷的，然后那是一种感觉。那为什么它温度会比较高，会温度比较低？那我们可以说从微观的角度来看，是每个分子都在做一种微观的振动。振动的频率越高呢，你的感觉就会觉得它是热的；振动频率越低呢，你就觉得它是冷的，它是比较冷的。所以它是，这是微观的说，我拿我自己本身的振动频率去跟别的东西的振动频率去接触。一接触你会发现，它振动频率比你高的时候呢，你就觉得它是热的；它振动频率比你低的时候，你就觉得它是冷的。OK， 好，所以温度是一种感觉，我没办法具体说，哎，这个振动频率是多少？人可不可以这么清楚？哎，这东西很热，那它振动频率是多少？可以有感觉出来吗？可以啊，说明很天才的。好，没有办法啊。我们在讲说温度的传递，温度的传递这样子。你开始解释。哎，我们在讲说，前面讲过波动，波动是一种什么现象？物质振动，波动就是物质振动的现象。等一下，波动就叫这样，啪啦啦啦啦。我知道，谢谢。我是一种脸书的现象。啊。那竟然可以坐着睡着吗？哎，我们缺个谁啊？志宇，志宇，志宇。哎，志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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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先请假对。为什么？他叫你坐铁板面。他就不听，那就请假。陈宇，你还好吗？好累啊，那起来走一走，或者去洗把脸啊。让你洗一下吗？好，你可以帮，你可以帮他抓个笼，让他洗一下。这个不是抓笼的意思。啊，这不抓笼啊？那笼抓手的。他又没有，他来的笼抓。百发百中的。好 ，OK。所以我们在讲温度的传递啊，实际上是这种能量的传递。能量传递呢，是从能量高跟能量低，我刚讲的对不对？对啊。温度的传递，温度的传递实际上是一种能量传递，我这样讲可以吗？所以你刚刚是要我们回答能量的传递。没有，我现在问你们说，温度的传递是一种能量的传递，这样讲对不对？温度的传递是一种能量。好，波的传递，波的现象是什么？波是什么？好吧。能量的振动。它是能量的振动啊。能量的传递，能量传递，让它是靠物质的振动来传递能量，但是这物质本身有没有移动？没有。没有移动，比如绳子抖一下，那波传过去了。本身波传过去，这条绳子会跟着走过去。不会。啊，物质本身这个介质不会移动啊，只有能量传过去了。所以波是一种传递能量的现，是一个能量的方式，波这种传递能量方式。好了，那。我们讲说，这个是一杯热水，这是一杯，这是空气中是冷的。热水放在空气中，热水慢慢变成的冷，变冷了。什么东西？它的能量扩散非常好，它能量扩散了，能量怎么扩散的？你问什么？因为你的它能量扩散，一杯热水放在空气中，一个冷空气，对不对？现在冷空气是14度，一杯热水放在这边100度的热水，放了一段时间之后，这热水变几度？
它可能啊，你再讲一次。这杯热水是100度，放在14度的空气中，放了很长很长一段时间，会变40度，会变40度，会变14度，因为它的能量被外面的空气带出去。被外面能量给带出去，怎么带出去？它那个会被那个，我记得被外面的冷空气从里面的热空气带出去。怎么带出去啊？这个就是扩散作用。怎么样扩散？它会从能量高的地方散到能量低的地方。能量高的地方散能量低的地方吗？没错。怎么散过去的？透波。粒子它。所以慢慢的，它的频率越降越低，越降越低，降到跟什么都会结束，什么就不会再降。降到跟外面的冷空气频率一样低的时候。OK， 降到跟外面的频率是一样的时候，就没有谁快谁慢了。两个分子振动是差不多的频率的时候，就不会再传递呢，温度就不会再传出，能量就不会再传出来。那刚有一个同学讲到，我问谁说，他讲说，所以温度是从能量高的传到能量低的，这样讲对不对？那对喽。啊？这女儿。哦，是陈佑说的是吧 ？OK， 这样讲对吗？对，再录一遍。这样讲对吗？这样讲对吗？对啊。这样讲对吗？那好像也是。这样讲对吗？不对。啊，陈毅说不对，那为什么不对？起来啦！起来！陈毅说刚刚为什么不对？那就不要回答不对了。两个直接无力。为什么对或为什么不对？哪里不对？哪里不对？因为学费缴太少了。好，是这样的关系吗？为什么能量从高的到低的是不对的？啊？什么？再讲一遍。他没用传的。那再说一种传递啊，比如我们讲那个波就是能量传递啊，可以说是传递没关系。但是为什么不是从能量高的到能量低的？我说的不是能量高的能量低的。为什么？因为它是能量。高的跟能量低加成的，是这样的。你可不可以清楚的再换个白话文解释一下你刚刚讲的？就是说你的能，一个是能量低的，然后一个是能量高的，那能量低的会把它影响成，因为它是从，应该是说哦，它把能量高的温度，然后把它从粒子把它共振控制到跟它一样。所以能量高的会怎么样？能量高的会被影响。啊，能量低的会不会被影响？对啊。能量低的会被影响。会啊。其实刚那个应该是说，好一个热水在100度，然后一个应该是有个热水在100度，然后放到一个就是放个冷空气的一个温度10度的器里面，那这时候他们两个温度会先达到平衡，然后会先达到57。然后呢，57度呢，因为外面温度是14度，会比57还要更低，所以它慢慢的变14度，所以它就会从高你那57度怎么来的？温度的那个那样。所以我这边有杯100度的热水，我倒了一个水缸，这水缸是14度，我把它倒进去之后，水缸变57度。哦，对对对，这样对吗？不对啦，最后只要把这对啊，还有亮啊，它好亮，好没事。它质量的问题吧。我把这，如果说那这样讲的对合理的话，我把这一杯对，就跟滴管那滴一滴，哪里是什么事啊？没有问题，啊，是有问题啊。OK， 所以其实陈云刚才讲的问题，提醒我们的事情是，能量是跟它的量有关哦，跟它的体积质量有关哦，跟质量跟质量比较关，跟质量有关哦。
所以刚刚讲说，温度从能量高的到能量低的这句话哪里有错？我现在问的这个问题。等于说能量高，能量高到能量低这句话是错的。我知道，它会到能量低的，只是它会散到能量低的个数，所以它还是会它的量诶、欸，它能量也会被削弱。好，我再讲一个事情，这杯水，我没告诉你质量，这杯水100克，100度C。这一杯水我也没告诉你质量，这杯水是15度C。那这两杯水谁的能量高？右边咯，都诶、欸、应该说一样高。右边呢？不能比较。就右边啊，就是能量高。好，你三个答案的，100度C 也高，14度C 也高，一个是没办法比较的。没办法。A 啦 ，A 是十一百度 C。好，站着100度C 的请举手。你要问什么？你闭嘴。要你的两杯水，120C。两杯水。这杯子是黑色，所以你知道里面有多少水。我只知道它100度，我用一个温度计去量。100度。黑色会起热。100度。啊，不管它。这是另外一杯水，也是黑色的杯子，所以我不知道里面多少水。一量，14度。好，很明显答案已经出来了。好。哪个能量高？那是100啊，我们可以只有比它大。没有大啊，不懂。好，可是里面只有一克水，这里面有500克的水。啊，所以呢，就是谁的能量高？左边。叫啦。谁？左边。500克的水。100度C 的水。可能只有一克，它能量比较高。但我很高。它能量不会比较高，一百度的，你看一夹只剩一克，那刀手的啊，我操！那是你觉得烫，并不是它带的能量高。有啊，好了，那我问你，锯子有没有能量？什么锯子？没有能量那种。再问个问题，一颗子弹，一根从枪里面射出来的杯子中的子弹，跟一部车子用时速10公里的速度慢慢开，谁的能量大？子弹。车子啊，车子能量大，你看它速度很慢，但它质量很大。我骗。车子的质量大概是一吨嘛，一吨是1000公斤。好了，知道了。对不对？1000公斤呢，也就是100万克，对不对 ？OK， 这是车子的质量。好啦。那一个子弹呢？它的质量呢？大概是5克，质量没有，大概3克而已。又轻了，还是这3克可以开，可以杀的。应该不止3克，可能要5克左右。5克。这5克可以杀的。那这相对来讲，它比例相差了大概是20万倍，差了20万倍。啊，速度质量差很多，所以你不能说因为它的速度很快，它的能量就一定很高，不是这样。同样的，这水虽然它的表面看起来是100度C， 可它只有1克。它有500克，它14度C， 好像相对讲，如果说比零度来讲不小的话，它比零度多多少？零度 C 的水，它比零度 C 来讲是多了100×1，它比零度多了14×500，卡的能量谁比较高？哇，是的，500，啊，那是500克的能量比较高一点，那它质量比较大，那温度会从哪边流？温度会怎么变化？会从温度高到温度低。OK， 能量是从温度高到温度低，这样听得懂吗？能量的流动跟温度有关系。我自己还没讲刚才那个答案。哪个东西？哪个答案？假如照你这样子算的话，是说那个冷水的温度，冷水的能量比较多。在这个情况下，冷水在这个地方，冷水的能量是比较高的。对，但是你刚才讲说不管它的能量。对啊，那我刚那个问题是不一定，答案不一定，因为我没告诉你它的体积有，质量有多少。哦，可是我现在质量已经告诉你，一个1克，一个是500克。好，质量已经知道，你知道它的能量大概是多少。好，那我要告诉你，就是说你的温度决定了振动频率嘛。那你知道说温度的能量的传递从振动频率高的到振动频率低的，所以从温度高到温度低的跟能量没有关系。如果我告诉你说温度从能量高到能量低，对不对？因为你看，14度C500克，能量比较高，能量会不会过来？能量会传过去？
能量不会传过去的，能量还是从100度传过来。哦，能量 forever 都从温度高到温度低，太阳的温度很高，所以太阳的温度会能量传到地球上。好、哦、，OK， 好。所以什么？冥王星，它不是可以传到冥王星？也可以啊，它可以传到无远佛界。啊，那多远都可以传哈、哦，只是速度比较慢的，它是用电磁波，也不算慢啊，就跟光速一样快嘛。谁用电磁波？温度、哦？温度的传递有三种。有三种，辐射，辐射，辐射，所以说它的温度的传递可以跟光速更快。哎、欸，对啊，它可以跟它辐射和扩散。我发现不是很错，本来辐射跟接触是热物流。这刚刚讲的问题吗？当然有啊。哪边？这里都是问题。晃神啊！你哪边又晃神了？我刚才突然听到什么心？冥王星没关系，我说温度能量量传递有问题，从温度高到温度低，能量高能量低啊？没有啊？为什么？能量低，这两个来讲能量谁高？谁低？右边吗？右边呢，因为它500克啊，它虽然14度星能量没有很多，但它能量总能量很高啊。可是总能量高不代表它能量传过来，能量的传递跟温度有关系，温度越高，它振动频率越高。所以它的能量就往外扩散，往外传递。但是因为太阳温度，你说太阳温度比较高，它质量比所有的行星大。我没有说它质量比其他行星都大，我说吗？应该是把那500克的水压缩，会不会变很烫？那你如果这么说的话，把500克，等下500克的水压缩什么意思？就是说。500克，就是所以意思，我意思说，14度500克，然后假如那总能量变成1克，会很烫。哦，当然会很烫啊！如果它能这么多能量集中到给1克里面来讲，它能量很大，但是我们要做的转换。好，我了解了。OK， 那你要问题什么？算了。OK， 好。我刚才已经忘了。好。切。所以我们在。谈温度的传递，能量的传递实际上有三种哦，辐射，然后什么？对，热对流。对流。接触。还有接触。什么东西？为什么传递？好，没有，我们先把这个名词写下来，然后等一下再解释。好，我们从接触开始讲，接触没问题吧？我这个振动频率，这个振动频率很高，这个振动频率很低，我一接触，这个振动频率很高的是不是就把能量给传到振动频率低的？嗯，对啊。那接下来慢慢的会两个振动频率变一致的。对啊，振动频率一致的时候，温度就是平衡的，对不对？这叫接触传导嘛。所以没有你说，当我把这个棒子的这一端加热，哎，我说的中，我把这个棒子这一端加热，好，这开始传递了。我手摸在这边，会不会觉得烫？为什么？能量都流光了。流到哪里去？外面。OK， 非常好。假设很靠近的话，它会很烫，因为它来不及流掉。好，它温度一直传过来，传过来，传到我就觉得烫。可是如果说远一点的地方呢，温度开始传递的时候呢，它这边开始跟空气传递啊，开始跟空气传递，所以温度就传到空气里去了。所以到这边的时候，温度就不烫了。好，这叫接触传递哈。所以冷冻库的原理就是说，它把热的东西全部都分散，就是你把热的东西放进去，然后它就从热的东西被它的冷空气带到跟它一样的温度。对，它把它的温度、把它能量传到旁边冷的空气里面去，那这冷空气又进去压缩里面做循环，压缩机会把它热再取出来，放到室外去，所以压缩机再把冷媒送到那个冷冻库里面去，那冷冻库的空气再跟那个冷媒接触，又变成冷了，又再跟热的东西接触，再把能量带出来。好，它不断这样循环，然后它靠接触。好，那什么是对流？就是这个到下面，这个是到上面。为什么这个到下面，这个到上面？因为他们都是，因为它要密度，这边东西到这边呢，它就隔空，就叫我们去补，所以下面就到上面。好 ，OK， 其实也是有点对的哈。那对流实际上不单单只是说，因为靠本身的，因为热对流的时候，因为它热空气变密度变小，就让它浮上来。冷空气密度是比较大，这样沉下来，不单单是这样子哦。我比如说，你有没有听过这样说法？我吹冷气的时候，如果加个电风扇，我就要省加上面。
啊，等等，你说什么？我吹冷气的时候，如果加个电风扇，我会比较省电。你呀、啊，我听过是有听过的。听过，这样热是比较省电的。这样的。好，那个，就你用谎称的。那个吗？好。我刚刚在讲。我再举个例好了。嗯。我这边，你去买电暖气也是一样哦。你买电暖气，如果是拿那个风扇吹的时候，啊，开电风扇吗？不是电风扇，它就有点风吹出来。好，大家开电风扇。我不懂，你开冷气的时候你在开电风扇，这样不是耗两个电暖气？不，它这样的时间。听我讲，因为你的位置在那边，你开了冷气，冷气在你的位置在那边，冷气在这边吹，这冷气不会直接吹到你的话呢？你还是觉得不冷。所以你就把冷气给开强一点，冷气都是靠慢慢的扩散，让你觉得冷之后呢，你还觉得舒服。可是这个过程当中呢，这边已经非常冷了，你那边可能是好不容易到达20度了，这边可能已经15度了，懂吗？这边15度的时候呢，你只是说就很耗电。可是如果我坐在那边呢，那也要开空调啊？对对，你就不会啊？可是那边却很热，那边很冷。我要是在那边。因为一个冷气要对整个房间嘛，对不对？我如果冷气放在这边的话，这边的人哎哇好冷哦，啊那边就好热哦，啊然后嘞，交换，热的人呢就要把冷气开强一点，冷的人就受不了了。那假设这边没有人，你坐到那边你会觉得说不够冷，所以把冷气开强，所以冷气要耗电。可是呢，我如果把电风扇，对你那情况是对的，假设这边只有一个，你就坐近一点 OK 的，你不用开电风扇。可是我们想让整个房间降温的时候呢，我就把电风扇打开，我让空气很快的流动，很快的流动，让这房间很快的就统一降到二十度左右，你觉得舒服了？但好像没有很难理解。啊？好像没有很难。没有难，你舒服了，你就不会把冷气开那么强了，就开一点就好，它这个冷气就降温了，就不需要那么耗电。我跟你讲，如果你走进在那个楼梯的时候，然后他们那里卖一种东西，那种东西的名字叫做最友善。然后他们旁边有个小电视，就让你看过一直播放他们那些什么介绍什么东西，然后你在那里看过差不多一遍，然后你就明白了。OK OK 好，没关系。那如果之前你看过，其他没看到的时候，我还是要讲一下。那种东西。好，那一样电暖气，假设你用一般电暖气是没有吹风的话，你可以把电暖气对着你，你才觉得热。可是同样的，你稍微远一点就觉得不是那么舒服。所以如果电暖气前面有点风扇的话，也帮助整个房间很快就。所以你开电暖气的时候开电风扇？可以开一点点，因为你直接吹风还是觉得冷，所以开一点点。可是我们是火炉，不是电暖气。啊，火炉那就没有办法，啊，火炉就不能就不适合开电风扇，不能开直向电暖气。啊，那你要开电风扇的话，它不会那个吗？就是打温度降低。不会，不会，不会。哎，你到底懂不懂啊？实际上你这样吹电风扇为什么觉得凉快？不懂的说。吹电风扇为什么觉得凉快？因为它把风流动。风流动为什么觉得凉快？你会觉得哇是新的风耶，好爽。风流动的时候是那边风好有速度嘛，风的分解速度对不对？它撞到你身体的时候，它把身体的表面上的热带走，是不是？一个是热带走，一个是什么？一个是水分带走。如果你下面有流汗的话，水分带走，水分蒸发的时候呢，你就觉得凉快。所以为什么你要量吹风？可是如果是那个吹风机，如果是很热，如果是很热的天气，很热很热的天气，那电风扇你风吹了，你会觉得很不舒服啊。我说很热的天气，你吹电风扇没有啊？应该是你不见觉得是，不见觉得舒服哦。应该是很热又很闷的空气才会觉得不舒服吧？啊。可以这样讲，但是就算在沙漠，你吹电风扇不见得舒服。你如果吹出来风是45度的话，你是不见得舒服。你会中暑吗？哦，你可能会中暑啊。你看，像比如说那个有一个人不是做一种抓蚊子的机器，他把蚊子吸进去之后，蚊子下面一个网子，后面蚊子会死掉，为什么？不是被电死的哦。被热死。也不是被热死，他只一直吹风，一直吹风，就让它干掉死掉。哎呦，好恐怖！哎呀，风干，所以它就类似风干。所以在那个房间里面，气味都是死蚊子的味道。有吗？好残忍。OK， 好。死蚊子是什么味道？所以对流的方式就是说，让空气，让空气流动。这样的概念像这样说：你先泡牛奶。泡牛奶。我把奶粉倒到热水里面去的时候，你没有搅拌，奶粉怎么溶
容不容易扩散？不容易。不容易扩散嘛，它待得久，对不对？不单只加热水而已啊，你必须搅拌一下，它容易扩散的。你的搅拌的时候是让水分子移动。对啊。水分子移动是帮助说我进频率高的跟频率低的做混合，我容易把频率高的振动分子跟频率低的振动分子混在一起，它容易让频率振动是一致的，你温度就扩散了。哦。OK， 所以队友是让你控制。振动扩散。好，那你再聊说把它混合起。类似这样，你可以这样想象，没有错。好、哦，这种综合现象。课题啊，你说的是这样吗？是，上去考个题。好。真的，没看过这个字。我看过。我想说这个是奶粉的，奶粉的分子。那你说的是？我没看过。好笑吧？可以。关注一下。都没看过，都没看过。然后你搞的，现在还好，我也看。你看的又。可是我看漫画，他也可以。你看，你是看漫画，都要看漫画。你不是看漫画吗？你讲是奶粉跟水分子。奶粉跟水分子，好像不像这样。奶粉跟水分子的混合比较像是奶粉的分子混到那个水分子当中中间去。对，那其实好，同学，那个 ，Hello， 这是一杯水哈。里面呢？里面我们假设白色是水分子好了。白色是水分子哈。好。我里面呢倒了奶粉进去之后呢，好，这个是红色是奶粉，或者是糖啊，假设糖或者是奶粉 ，OK。那慢慢的呢，它因为它分子之间的振动、移动、碰撞，它慢慢会把这个红色撞到中间去。可这需要时间，会比较慢。好，可是呢，我如果用一个搅拌棒去搅拌的时候呢，它会把快速的把这分子给分散掉，来，我刚好，哎呦，砸粉笔啦！我如果用个搅拌棒去搅拌这个奶粉或者是这个糖块的话，这糖块很快分散，奶粉的东西，啊，会很快的分散到糖那个水中间，水分中间，那我们就是在混拌均匀的。那现在温度扩散可以想象说，我现在地方在加热，那在加热过程当中，旁边的水分子的振动频率是增加的，红色叫振动频率比较大的分子一样，水分子。我经过搅拌的时候呢，我把那红色的搅拌到中间去了，是不是？我这边红色跟白色交汇的地方是很容易就做一个热平衡，这边也可以做这热平衡，所以很快我在各个地方都做热平衡之后，我是不是很快就把温度给降到各个这边水的各个角落？是，跟你说，跟你之前讲在国二讲的那个，因为小分子在振动的时候会把大分子给带走，难道那个不是吗？不一样。你讲的那个东西是说，我今天去一个盐巴要溶解，然后我的分子撞过来的时候呢，它顺便把这边刷了一块带走。然后那不是这样的吗？这是溶解。可是奶粉也是，奶粉不是溶解哦，奶粉是分散。是吗？奶粉会不会溶解？可它不会解啊，它会溶。溶解之后哦，你去过滤，它会得到它就没有东西了，因为它全部溶解。分散只是分散，它从大颗粒变小颗粒，你去过滤呢，它渣它就全部都出来了。是吗？可是重点是你。你盐的那个，你放久之后，它就会变成盐块。反正不是，它有结晶，它是溶解又回到结晶。哦，真的，所以这样是溶解啊？什么方式啊？你现在说什么搅拌奶粉和糖是溶解、奶粉是一种叫做悬浮溶液。你溶很简单的看哈，你如果叫溶解的话，你的水是清澈的。是啊、哦。那糖嘞？糖也是溶解啊。所以糖就是溶解、啊。哎、啊，牛奶不是溶解啊，奶粉不是溶解啊。哦，对啊。奶粉是分散，是大颗粒分散到水。那其他就不应该说里面是糖。啊，糖是不一样的。好 ，OK， 你要解释奶粉就不能用这种方式解释啊。哎呀！你要清楚一点，奶粉不能这样解释啊。哦，这糖分也可以这样解释哈。好扯。反正都好玩。好。好，那什么叫做辐射？整个都辐射就是辐射，就是最流行的东西。不是放在心里。
冷啊。为什么啊？日本谁流行？它是不得不流行啊。怎么了？核电厂爆炸。可是现在还有。还有，那个不会那么快。辐射还残留啊。对啊，还残留。辐射没有人死掉。辐射不是这个，不是单指这种辐射，一般来广义的辐射哈，就是这样。你屁嘞！你讲那个叫辐，我们现在讲辐射线了哈，辐射线。那个核能的那个叫辐射线，但是不明。对，那但是简单来讲，那烂好不好？一个物体，如果它能够放出东西，是以这个方向放射出去的，我们就叫辐射。这个线应该叫辐射。那可是如果它是一直线的，一直线，它每个都是一直线啊，它是四面八方同时放射出去，叫辐射。你说那是一条辐射的什么？这就叫辐射。那来如果它画的，你画的是什么？这是一个放射源，一个中心点。它放射的东西是四面八方放出去的。等一下。那东西，它放出来的东西，它放出什么？不管它放什么东西啊。辐射是一种方式。我讲辐射，我们讲的辐射就是一种扩散的方式。它那个当中是什么？随便啦、啊，我只是在外面再讲一个东西。好，这里是个灯泡，然后它灯泡点亮了，它光放出来就叫辐射。它你可以说光辐射出来了，所以这个房间充满了辐射。它光不是啦，它辐射，你把火点燃了，这火的温度辐射出来了。我懂啦，这样懂吗？了解。啊，那个辐射出来是什么？辐射热。辐射出来是一种热，但是像这种热也是一种电磁波。你说辐射应该有一个点吗？一般来讲，我们辐射一定有一个点吗？可以说是的。不，可以。不可以。可以啊，可以说一个点。一般来讲，点光源啊，点光源辐射出来，一定会有一个点的。不一定。好，如果说今天讲是水的流动，它从上面流下，它沿着一个河道流下来，那叫辐射吗？就叫流？这不叫辐射，它是沿着一个管子一个方向在走，这叫流动，这不叫辐射吗？嘿嘿，对不对？是。那如果辐射到有没有那个就是一个物体，但是它只有对单一，而不是对周围是散布。这个逆流啊，就是流啊，像镭射光。什么？像镭射光的，镭射光照，叫做照。什么？镭射光基本上我们可以说它是一个镭射光线，它不太像是辐射的现象。但是它是电磁波啦，它一样是电磁波。这样不是辐射。所以到底是不是要有一个点才能有？好，我讲，比如这是一个物体。它长这个样子很奇怪，它的温度很高，温度高，非常高，非常高，非常高。它每个点呢，每个点都在做辐射，那是什么意思？代表这是放射性物质。不，它不是放射性物质，它就是温度很高的物体。它每个点都在做温度的辐射，所以这个点呢是四面八方的方式辐射出去。好。这个点也是四面八方辐射出去。好。这个点是四面八方辐射出去。所以你说。辐射一定是个点，是的，它是一个点。对。但是就具体来讲的话，它不是一个点，它就不是一个点了、啊。懂不懂、啊？为什么？因为它就是个。是一个东西，然后这里面充满很多的粒子，对，每个粒子都在做放射性的，有很多点构成的、啊，它那个点点就是一个点嘛，每个点都在做辐射，对嘛，所以它要有一个点嘛，对，它就不是一个点啊，因为它是个点啊，对啊，它就是一个点的肚子，停，它那个点不要停，不要停，我刚刚没有争执在点不点的问题哦，所以刚郑宇跟我说是不是点的问题，我只要解释说，这个物体它要辐射，它是每个点都在辐射，所以符合郑宇的说法。但是说，如果你要救它，就只有点燃辐射，那是对的，是因为它连整个物体都在辐射。所以刚我跟你说，我没有说谁对谁错。
说那不要再说，只说正义讲不对，正义没有讲错。OK， 那正义。所以你那样子那一个物体也是辐射，只是它是有很多小点。没有错，没有错，所以是一个大辐射。是是是，没有错。好，那刚刚讲说，我们讲到辐射就说，那就核能才有关系，不是这个意思。核能辐射出来的东西叫做放射性，放射线。所以我们说有一个东西，它有，它是核能的东西，它是有放射，它是叫放射性物质，懂吗？我们说核能电厂之所以危险，或核废料之所以危险，因为它产生放射线物质，放射性物质，它是放射性物质，它不断的辐射出放射性物质，它不断的出辐射出高能的放射线，懂吗？懂啊，再说到口令，我在讲到口令对。所以我们因为辐射，讲到辐射就觉得哦，辐射就是放射性，不对，辐射是个性，是个方式，它把能量散出去的方式就叫辐射，好，但辐射不等于放射性，讲清楚吗？嗯。OK， 好。那为什么讲说热的传导除了对流，还有接触之外，还有叫辐射？实际上所有的物体只要有温度，它都会发出一种电磁波。就是说紫外线，不是不是不是，它电磁波呢，实际上在 hello， 嗨 ，hello， 污染，任何一个物体只要它温度高于绝对零度的时候，它就发出电磁波。不是，任何一个物体只要温度高，紫外线吗？任何一个物体只要高于绝对零度，它就辐射出电磁波。好，辐射出电磁波，什么电磁波呢？事实上，什么频率都有。刚冠廷所讲的紫外线，只是电磁波的某一部分。整个电磁波来讲，我们在讲光的时候，你应该把课本的光看一遍哦。等一下啊，你说温度高于绝对零度的话，辐射出来的东西都一定是没有看错。不过这个有一点电磁波。电磁波，电磁波啊，我们通通都有电磁波，到处都有电磁波，到处都有电磁波。好，哎，电磁波从频率很高，停，到频率很低，中间有一小段的频率呢，是可见光。什么？可见光。什么？可见光就你看的，就像这里一样。可见光，你可见光吧？哦，好，中间一段呢叫做可见光，它看出来呢可以说红、橙、黄、黄绿蓝靛紫。啊，紫外线呢表示紫这边这一块看不见的光叫做紫外光，它能量比较高，能量比较低。这个，能量比较高。什么？这一块叫做紫外线，它会紫外光。这一块叫什么？红外线。啊，再往这边走呢？是不可见光。啊，都是不可见光，都不仅人类看不见的，好，是人类的眼睛看不见的光。红外线是那个吗？不是，那个是镭射。那我还有红外线。那是说错的。很多人都把红光镭射叫做红外线，你懂不懂？哦，被红外线瞄准了。那是错的，那叫红光，红光镭射，那叫红光镭射。等等等等，我记得电视都会看到那个特务要这样翻滚翻滚，然后用那个是夜视镜。那夜视镜，然后看的是红外线没有错。夜视镜看的是红外线没有错。紫外光呢，有时候会看到，比如像什么，你去热敷啊，去做复健啊，它用的光片照，会让你产生热。那是紫外线，紫外线，好，实际上有点紫色啊，你会觉得光有点紫色。红外线跟紫外线都看不到，那它们的差别是？差别频率不一样啊，它光的频率不一样，它电磁波的频率不一样。好，再往这边走呢，甚至什么 S 光啊、伽马射线啊，都在这边上，都往这边走。所以能看到紫外线吗？伽马射线是能看到紫外线。能看到紫外线，但是你记不记得，你没有看过一种跳舞？他跳的时候呢，只剩下白手套在跳。有啊，白色的。他整个舞台是乌漆嘛黑的，他突然间会照到人，又突然间只剩下两只手的白手套，或者甚至他上面画骷髅头，就骷髅头在跳舞。哦，这我知道。他怎么做的？那是黑衣服，然后上面画那个，就是
说漂白水，然后不是照那个紫外线光，它就会显。紫外光照到荧光的东西，荧光就发光。所以这就是我们有时候去照那个，有时候穿白色穿衣服，然后上面白色线条，然后你走到一些奇怪场所，一种光线的时候进去特别亮。啊，一种光线特别亮，没错。你说。那个，我说，既然用夜视镜看得到红外线，那用什么东西可以看到紫外线？紫外线啊，紫外线用荧光就看得到了。你用荧光去反映紫外线就可以了。紫外线用高能量的。你刚刚说那个什么伽马射线，就是那个，就是放射性物质，就是绿巨人那个。对，没有错，那就是放射性物质所放射出来的辐射线。它辐射线是很高的，它的放射线是很高的。所以我们碰到那种东西就会看剂量，还要看剂量啊。你如果只照一滴，爱不关系。两滴就爆炸。就会得癌症。它会看你的，它看你的有个量，有个剂量哦。对，好。所有的物体只要有温度，基本上温度反映出来就是比较偏低频率的红外线的部分，因为它的能量没有很高，它属于红外线的部分比较低频的啊。好，所有的物体它我譬如光照到我了，我产生的我得到温度了嘛，我晒太阳很舒服，我表皮肤很亮很热，对不对？所以皮肤开始辐射出红外线。哦。所以我有那个热像，你看到我的身体的话，就看我身体是红红的、热热的。假的，说到在太阳光下，呵，你被照到红外线。不，你不用这样，我就照到你红外线，因为红外线就四面八方辐射出来了。所以一般的热像也是在看红外线，红外线强的呢，表示它温度比较高；红外线低的、弱的呢，表示它的能量比较低，温度比较低。你说什么？聚集枪像有些会装热像，没有错，它用热像去感测红外线。有些动物啊，听说了，有些动物它眼睛也是看到红外线，所以那里温度越高了，它就看得越清楚。比如说什么？蛇。眼镜蛇，对，眼镜蛇它感应到红外线，所以它的瞄准不是靠眼睛看到东西，对，它是看到温度。为什么你知道？因为有人做实验这样，它表面上做的物体的颜色是一个样，但它这边装热水，会发现那个眼睛在供应热水。供水啊！但是它不知道那是，因为它就看到那边有个热的东西啊。那假如你看到蛇，你就觉得有暖暖包就好。有可能就供应暖暖包。是啊，然后你就咬，你比较热，没有，你还在被吹暖暖包。OK，停。所以辐射部分问题，当我有温度了，这个边高温了，我高温的辐射会有一个辐射线出来，辐射线一样撞到另外一个物体，这物体表面就被加热，就会被加热，这样清楚吗？下课了。好啊，哎，虽然那个猫丢了。